Hello，大家好，今天想向各位分享一下这个 MBSB Malaysia Building 收购 MIDF 的事件。通过这个视频，我希望呢不要被这些假象所迷惑。这个视频我会分享它的收购价合不合理，对 MBSB 的股东来说公不公平，对小股东来说值不值得。所以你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到最后，当然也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呢我还会制造更多更好的视频。首先呢，这些都是我的个人看法，教学用途，买卖支付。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我的这些 link 里面加入里面。如果你要申请信用卡的话呢，你可以申请这些信用卡，用我的 link， 然后呢，你就有一些 guarantee gift 的 link 呢，我会放在留言区。首先呢，MBSB 呢就宣布了一个消息，他们要全面的收购这个 MIDF。他的文告说，他打算用10亿马币来收购，但是呢，他并不是用现金，他会用这个10亿的股份给这个 BNP， 但是来收购这个 MIDF。如果我们简单的把它的这个收购价10亿除以这个新的issue share也是10亿，大概呢你就看到说，原来它每个 share 准备是用 0.9652， 就是说它新的 share 呢是 0.9652。其次这个是个假象来的，对 MBSB 的小股东是完全是没有任何的作用。这个叫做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只要 BNP 认为它值得是 0.9652 就可以了。但它是不是真的是 0.9652 这个不重要，最重要是说 BNP 它愿意拿这个10亿的新股当成它这个是新的一个 purchase price 就好了。如果呢我们是把这个10亿的股用这个 MBSB 的最后收盘价 0.05 来除一下呢，其实你会看到它真正的这个收购价呢是6.8亿，并不是10亿。当然不排除呢以后呢 MBSB 的 share price 会继续往上涨，可能会超过 0.96， 但是这个是 BNP 的问题。对 MBSB 来说呢，它真正用的是说大概是6.8亿，所以这个不要看到 0.9652 就通进去。那天我看到很多朋友通进去，MBSB 呢就大涨差不多整10%，最后呢全部被套。这个是个假象来的啊，对 MBSB 是完全没有任何的作用，它只是答应呢给 BNP 这个10亿的这个新股，代替这个10亿马币，就是这样子罢了。BNP 也同意，就是这样子罢了啊。不管他最后的收盘价是多少，他就给他10亿股份，就是罢了。OK， 这个是假象，所以千万不要看到 0.9652 就通进去里面啊，很容易被套。这样我们来算下了，根据这个proposal MIDF 呢，一共有这个480个 million 的 share， 它在2022年的时候，它的这个盈利是76个 million， 算出来的话呢 ，EPS 大概就是 0.1590 啊。记得我们之前讲说，它的 consider purchase price 大概是10亿嘛，如果是10亿买这个480个 million 的 share， 一个 share 的大概是2.1亿，再乘那个 PE 那个什么，它的 profit 呢，大概 PE 就是13，
13呢，在银行股来讲呢是偏高啊。Maybank 现在也是 PE 大概是13罢了啊，所以你 MIDF 呢肯定不可以跟 Maybank 相提并论，这个是有点高的。但是如果你说它是用真正的 purchase price，就是刚才我们算出来的大概是6.81，算出来的话呢，你每个 share 的大概是1.42，PE 算出来是8.9啊，这个就很合理了。所以如果你是用 PE 去算的话，它这个收购这个 MIDF 呢，我觉得是个很合理的价钱，它可以贡献76 million 的这个盈利，用这个 PE 8.9，我觉得是 OK 的，是合理的，就是没有买贵。而如果根据它的 proposal 呢，它其实是用这个 price book ratio 来算的，他就说他买的这个价钱呢，根据他的 net asset 呢，大概是0.85倍啊，0.85，就是说他用1块钱，他用0.85的钱去买值得1块钱的东西，所以是用 net asset 来算的话 ，MBSB 也算是买便宜了啊。当然，他也是给个表啦，就算下大概是马来西亚上市公司的一些price to book ratio，你可以看到0.85呢，你去比较其他的银行也是很合理的，我觉得是很合理的啊，0.85也是很合理的啊。所以为什么他要用这价钱呢？就是说是用这个0.85 ratio 啊，可以看一下 Maybank 是偏高。好的银行是偏高，它算是0.85，我觉得是 OK， 是 fine 啊。这个就是它为什么怎么去算那个11出来，你们自己可以读那个那个 proposal 呀。它本来在收购之前呢，MBSB 呢，就说 BNB 呢是没有，它不是大股东。当他拿到这个10亿的股份之后呢，BNB 就有这个12.78的股份在 MBSB 里面，这样最后呢，它就是一个大股东了。而 MIDF 呢就会变成 MBSB 的一个100%的独资公司，它以后赚的钱全部算进 MBSB 里面啊，就这样子罢了，很简单啊。BNB 没有收到现金。但是它会成为 MBSB 的12.78的这个大股东，这个就是他要的东西。MBSB 也没有给任何的现金，这个是重点呀。这样我们来算一下，它大概会增加这个是10亿的这个 share 吧。它现在 MBSB 呢一共有70亿的 share，加上这个1050的话。share 呢，一共是增加的是14.68%，就是说你10亿除以71亿，大概是14.68%呀。它肯定会把这个 EPS 打流的，重点是说它是增加多少，还是打流的多少呀？所以我们去看另外一个，这边呢就简单很多了，说它的 share 呢一共是增加了14.68%。但是 MIDF 呢，在2020年的时候，它一共赚了76个 million，这个76个 million 以后呢，就会算在这个 MBSB 的这个账簿里面了啊。如果我们来算一下啊，76个 million 除以这个460，就是这个 MBSB 现在的这个盈利，大概是增加了16%，所以 share 呢增加14.68%，盈利增加16.68%啊，这个是好事来的，就是说。我们这个小股东的 EPS， 老实讲，并不会被打流的，反而是一个好事，它增加的是比这个税更多，是好事来的。你可以看到呢，这边有一个是方形的，它的 EPS 如果是加上这个76个 million， 再加上这460本来的460个 million， 你可以看到呢 EPS 如果没有的话呢，大概是6.42，加上这个76 million 之后，大概是6.53。也是更加多了的呀。当然，这个他要把这个 one-off gain 全部拿掉了，所以基本上对
以 MBSB 来讲呢，是一个好事，它没有买贵，也是买的很合理呀。EPS 呢还是 OK，因为只有个76个 million，所以它也没有被 diluted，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合理的收购呀。但是如果你是因为这个0.9625看到这个东西而冲进去的话，你就很容易被套了。因为这个 EPS 你看它其实是没有什么大的变化的。既然没有这么大的变化的话，为什么忽然间你要愿意给这个MBSB 更好的价钱呢？为什么会多18%的价钱呢？是不可能的。所以如果你冲进去的话，我觉得这个 MIDF 呢，应该是对这个 MBSB 的这个股价呢，不会有很大的影响，它应该是有些好处，但是并不应该把 MBSB 的股价突然间加18%这么高，也不可能变成0.96的啊。OK，这个就是我的想法跟意见。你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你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当然记得要把我的 YouTube 订阅我的频道，去 like 去 comment 去 share，谢谢大家。